凌云科技在1991年2月的时候，黄总创业哈，在彰化地区。一开始成立的时候，就是全项设备的一条龙的设备，就是都已经建好了。全公司的一个企业文化就是诚正信实，我们的一个品质政策就是品质第一，顾客至上。我们就是往防伪整合大师这一条路上面走，把设计这个技能加在印刷的底材上面的话，让这个防复印纸透过不管是光学的一些影印机照过以后，它的正本一定会只有一份。凌云科技的产品就帮客人从设计、印刷，还有一直到产出，全部我们一条龙的方式帮客人服务。所谓的复合贴纸，就是有印刷又有特殊的不管隐性还是显性的防伪机制在里面，旁边又有一个防伪条，提升客人对他的消费者的一个保障。凌云这样一路走过来，就是一直秉持着就是创新、用心、服务的精神，我们就是一定要把关好，一定要把品质好，一定要把我们的顾客做好。所以我们一直很知道的就是，客户选择了我们，相信凌云一定是你最佳的一个伙伴。